目前在进行光触媒电源针对甲醛挥发性有毒物质的测试验证。那手边我带的是这一瓶，就是铁乐士喷漆那本身它有含有应该是含甲醛和挥发性有毒物质。目前数值上的仪器甲醛侦测是0.012，然后那个DVOC 就是挥发性物质的含量是0.084，空气也算是优良品质。那现在目前是在亚克力箱的一个比较密闭的环境下所做的实验。那我们开始做实验，然后我们开始喷那个铁乐士喷漆。可以看到浓度越来越高就是目前已经到1.53那持续增加当中。那臭氧的挥发性物质已经高达9.999，已经爆表。那目前是在于重度污染的环境那我们就开启光触媒的电源来看它一下分解能力已经开始侦测当中。光触媒的电源启动，开始进行分解。现在时间是5月18号4:08分。那目前看到的物质在这边。那因为拍摄时间需要一点时间，我先关闭。各位可以看到，现在目前的甲醛分解状况，那陆续逐渐降低已经从刚才的最高1.6持续的缓降到1.4。那目前时间大概经过不到1分钟的时间，那我们持续观察目前已经过了大概4分钟，可以看到那个甲醛的浓度已经陆续一直往下降，各位可以看到数字一直往下降。但挥发性的部分还在高浓度，那我们就继续观察。各位先看一下大概经过5分多钟的部分，甲醛浓度以及下降到0.082，挥发性物质的部分也到0.560已经降得非常多了接近以现在目前已经慢慢回到所谓的空气品质优的部分大概整个分解的状况看起来大概需要10几分钟的时间来做比较大的一个分解那等于说在密闭的空间之中除了自然对流的空气散发之外，再加上光触媒的电源或空气晶晶来加速它的分解的话那速度大概不用到不到10分钟的时间就已经恢复到正常的优良品质的空气了大概分享到这边。